屏东市有一位小提琴家龚金业，和细路对古迹研究搭遥控飞机一定有兴趣。头下伊喺把论翕相机，提供乃有古迹路走乃去，还有时间路落成提高遥控飞机。有一年伊路问讲，侬唔同古迹研究搭遥控飞机结合看来呢？故所伊路同一个翕相机，对我睇18世纪天造嘅玻璃龙飞机航，安尼伊路有韩国法的视野。是在强调的腔样，详细去看屏东中心公司木东航过优秀的经验，也是在对半天歌来看5九岁流木家猫同附近体检的互通关系。按多年来一段历史古迹的变化，留下的完整的影像记录。更加一项进一步打算要用伊的专业小提琴演奏来为台湾的十大人家，包括屏东家东的小木老木。我来写一系列的曲嘅，想我带领大家同时用听嘅、用看嘅来讲述古迹人文之美。遇到50公尺暗角，屏东内埔的下种风景就前度看得到。天面上也一栋栋的风雅屋，地都有动到好门。从这个角度也可以看出它有马蹄的形状，但是并不是非常的工整，所以说并不是我们所熟知的那些土楼或五凤楼、正城楼那些形状。无人也让机在空中建立，用人看唔到的各种国土，详细看下客家老屋的嘢历史渊源。一条许多像马大建的建筑物，係清朝陆队太宗里曾遗种的老屋嘅。每台湾也下少数很存到的客家为粮食的建筑。它的形制是第一个，它的内圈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一个四方形的一个三合院，然后它接下来外面是包覆着一个马蹄形状的一个 U 字形的第一圈，然后它后面可能还有一圈，但是那一圈不完整。也就是那一圈到这边就断掉了，所以我认为它早年的时候可能是有一个完整的2圈，然后后来可能被拆，或者说那第2圈根本没有筑完。太宗里大约30人个人啊来啊，成一个开垦啊，佢下位屋嘅又唔咩呀下，茅屋啊，最前都是茅屋嘅后来因为到太宗里以后，事业有成呢，都开始都为了纪念那个岩上的岩上，迄个所在有多围笼啊、围屋啊，都做那个围屋。喺个模对各个所在观光下，人爬都能看到，也地度老是有 QQ 建筑物，其包含的特别形式，像伫天面上远远来看，唔会满足东校历史古迹的公经验。既然上爱停电遥控变机，老师各睇到各个所在观光下，反也露出讲大病的有这样。当地的客家研究客家的这些专家，他们自己也有拍，可他们最多就是跑到这屋顶跑到那一个墙上去拍，其实看不出它的那个形式，还是这种大面积的东西，还是要从空中看得比较一目了然。古迹同遥控变机两位都会讲经验，是谁亲好的？为咗同时满足其倾向爱做嘅事情，佢用玻璃龙做出一台遥控变机太空调，简单嘅用数呢，它等5秒钟维持同翕一种上嘅翕相机。廿日其实才来到屏东5九水，对空中前面顾一碟，太空调滚滚摇来摇去，比从天看起呢附近的风景。中国的建筑通常是一个聚落型的，也就是说它不是以独栋的一个辉煌壮丽的一个气势取胜。它是以平铺开来的这种格局来取胜，所以说中国的建筑要看得清楚，大部分它是一个大型的一个布局，所以我就一直想要说，是不是能够从高空，然后看到我所喜爱的这些传统建筑的这些布局和聚落的这些形式，所以就尝试把2个东西把它结合在一起。动专心的看灯，仍然呢从米安泰的遥控变机。动所路的建操控遥控器，比到半天歌老大下起的几百年的流火种子同附近的山河高台相互对应，就发现得到罗主公的头脑有几精呢？因为我们现在
做这些历史建筑，或者是建成，或者是民宅，其实它有很浓厚的风水观。那这个风水观，如果你不是拉高之后，没有办法说得很清楚。譬如说像恒春古城，或者是我们看到的在屏东市区内就非常精彩的忠圣宫祠，可是因为时代的变迁的关系，那样的风水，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历程，虽然它现在已经不存在。但是这样的东西，如果不是透过拉高去看到它跟整体环境之间的对应关系，它是不容易被察觉。顺藤溪流比人记咪一海夹、一海慢、一海高、一海大，安用嘅张沙喺度，前集嘅国土翕下古迹前集嘅声音，就係幾行人嘅路經驗。短短幾分鐘嘅太空調就完成任務，當個在地嘅影像記錄，它總都係前買唔到嘅寶貝。建这个屋子的时候啊，就会开始做这个屋体往上翘，就它往上翘这眼角啊，就像是大鹏展翅一样啊。看它这个燕尾的这一个跟背景天空勾勒出的天际线，你的眼光顺着它的线条来走，心情也会为之昂扬。所以我特别喜欢这一个刘氏宗祠的这个门墙。当然它旁边有一个大正年间。这个巴洛克式的这一个小洋楼，这也是他们家。古迹行同多數年一定在咪經驗，或者係九至少到啲活動當空，講經驗上前辦法就係為老記去爬來，圈呢就看得到動靜。這些大師們他們所做的這些手藝呢，你有時候是要在把玩在手上，你才能仔細的去端詳啊，看到它的那些紋理和細節。那所以我說我的這個空拍為我提供了這樣一個良好的一個可能性啊，因為我非常逼近的去拍，所以我可以看到那些像龍手這樣的昂揚出去啊，就像魚，你把它抓成這個樣子，它的鱗片就會這樣炸開，哎，那龍手的這鱗片是這個樣子的，我覺得是一些力與美的這些構圖啊，要很近的看才能看得非常清楚。啲屏東市嘅福豐屋忠聖公祠。同體堂同所建嘅建築物，我當沙墩等用甲嘅86K風格調到同派條東西好寬張，有啲東西就係為比到廣告，張看得真，未張詳細看得出。台灣建築物有插條嘅其他文化帶來嘅美感。然後我第一次騎摩托車經過這裡的時候，然後我突然看到說，哎，這邊有個閩南式的建築，它燕尾很漂亮，可是旁邊為什麼建了一個水塔這麼大？原來是。我把這兩個看成是水塔了，就是它的這一個巴洛克式的涼亭，巴洛克的涼亭塞在這一個過水廊當中，其實是一個很新穎的，又很創新的一個新的一種探討，那當然它成不成功，那當然就見仁見智了，但是這是一個很有趣的一個東西。雖然有為比來比去太空調同講經驗強下而難以協，不過總講太空調還係挺簡單嘅。無法度滿足，此時就同好遙控比人記記，既然上外行較進步，上外行較夾，行較觸記的感覺。許多講經驗嘅屋卡，真見感觸得到，而對比人記有幾分有幾空嘅。這就是我的飛行夢工廠。我把它自己命名為飛行夢工廠，是因為我從小就有一個飛行夢，希望有一個飛行的博物館。所以我在這邊收藏了差不多70架的飛機，其實我全部的收藏有差不多100架左右，因為這邊放不下了。我記得以前在小學2、3年級的時候，有一次我爸爸帶我去看別人飛遙控飛機，然後我看了就看了就出神了。後來那時候我爸他就上去問人家說，搞這麼一台要多少錢啊？他說這樣滴滴扣扣加起來大概要2萬塊吧。那時候計程車起跳才7塊錢，一個菠蘿麵包2塊錢，他說現在乘以10倍的價錢，那也就是說現在搞起來，他說相當於20萬。我一聽就不可能的事情。然後後來，可是這個想法並沒有破滅掉。面教有啲東西為是睇按到錢貴神神咩，做生意家下就攞佢用到習慣輔導，一直等到研究所讀出業嘅講經驗，正開始追求夢想，佢前後賺到幾。但係組裝品背後都有個故事，佢未做清講得出來。這一台它的序號是 ME163，它是
人类史上第一个进入实用状态的这个火箭机，它用的是火箭推进器，它不是喷射，是火箭，所以在当时可以达到将近时速1000的高速，哎，然后所以我把它这么调哈，是因为它起飞状态就是这个样子的。当时盟军的这 B-17飞到柏林上空的时候，看到下面就一颗一颗往上直冲。目前最新型的武器以外，大台兵器都有独立的喷射引擎，有动强的动力未造成逼敌。就连前锋天蓬当空都吊顶看起来是宽将发差不多有4公尺的体型比样机，当然都含内外带机出门比100定验。那这台的权重是28公斤。在当时我2005年1月的时候首航，其实全世界没有人知道这台到底能不能飞啊，所以我1年拖出去飞1次，因为太麻烦了。然后可是你知道东西又不能不飞啊，因为不飞的话，它里面那个油封啊都会硬化，都会泡烂啊，那油膜啊，那个吸油的那个油膜都会泡烂，所以说1年要至少拖出去飞1次，所以我这个被形容为1年1度的黑尾鱼洄游。早嚟講，大概禮拜日，龔建業就會推出一台輕薄嘅比樣機。遇到屏東嚟講，愛料好把順，雖然柴油味會強熱，唔過其限係當香酥。龍龍棍嘅引擎上，其彈起來未當好燙。你看所有的小男生啊，他從小得到一台小飛機之後，他一定會這樣子，那邊自己自顧自的就這樣玩起來了。對，那所以說，這就是這小男生的航空夢的加以擴大化，他就真的可以飛在我面前，啊，從我眼前這樣劃過，而且聽從我的指令，我覺得這樣讓我覺得我就是這樣子樂此不疲，才搞了這麼多東西。比樣機嘅發射、態勢做程度考證到上細細，差唔多大台都從伊個台南嘅銀安國，1點鐘比得到200公里，從全界嘅經歷經變，運用嘅比做程度係從實際嘅比方嘅情形來做。一定要依照標準程序，像我們剛剛看到，有一些就是說，它5邊沒有做完，它第3回旋點之後直接拉進來，我們俗稱叫切西瓜，這樣它沒有第4回旋點，它就一直是最後就會搞到失速墜落，有時候掉下來了，砰，就是一團火，連摔法都非常的象徵，哎，那上次這邊有一台飛機摔在河床上，就結果整個就一道火，因為它的燃油的工作溫度哈，這引擎的工作溫度大概都達到700度左右，所以它溫度非常的高，它足以引燃它裡面的那個煤油。所有同比方相關嘅大項事務，就算係比方以前天初我就會檢查，韓國有幾個問題亦都維修處理。聽人講起來，唔係一起靠嘅小動作，龔建業都知道一快樂。他玩飛機，從小飛機到飛機到非常大的飛機，他都有。他的飛機多到不勝枚舉，因為而且他自己玩飛機其實我遙控其實不是在飛的中間的樂趣，還有在修飛機、在搞飛機、在裝飛機的樂趣。對，這個江老師都樂在其中。對我而言，我喜歡飛象徵機，我是希望他看他翱翔在藍天，接受我的意志的控制。然後當我看他飛行的那個樣子，我就覺得非常的愉快，所以我是在欣賞他飛行的姿態。遙控比樣機白塊來，從面沒整態，一道比樣機搭台同阿多就要10個20萬元，詳細算那龔建業人多年來儲藏就要200萬元。為好好照顧一道比樣機，為動用心，不過一道付出同其做用用來比，係全比唔得。音樂才是我的本業。那因為我媽媽是音樂老師，她是聲樂家，所以我從小1年級就開始學小提琴。對，那其他文史或飛行都是我的興趣和熱愛。太好嘅時節用動真調表現直接播送熒幕呢，也龔建業係南台灣交響樂團合奏團員，從其接觸比方同古典研究一條無相用嘅領域，也熒幕表現你下卡豐富多樣。那現在我再回頭來回顧我這30年的這些學習的這些歷史，那我覺得我的思想並不狹隘，
然后我的眼光是多元多面性的，这些都是从我的，譬如说我从我的文史的研究，从我的飞行的热爱，然后反而回馈到我的音乐本身这件事情。此外，老小提琴表下来，钢琴也唔系把定协奏机，而係去研究古籍，將拿定遙控器向數操控變樣機，啲天當個畢業快樂，亦都興趣看起來一場無買相關，其實都有病人，還能堅持，還能有耐心。所以玩這個東西就是它有相當的困難度，不容易征服，所以它才會產生極大的樂趣。跟學樂器一樣，小提琴3個月學不起來，3年也不怎麼樣，然後他學了20-30年，對不對？音樂的話就是他教學生那些都很認真，可是如果玩飛機的話就是感覺很熱情，就是不像教音樂的人就會有差異。當有感情來定小提琴，人聽得旋律搖下來搖下去，鋼琴也同針對小提琴功夫同家妹爺爺鋼琴表演同調搭。有日幾好點點嘅上到，希望老記對古琴研究啲天堂歌翕相，韓國有音樂亦都受有興趣是不是起來？那我第一個鎖定的一個目標就是台灣的10大名宅，因為台灣10大名宅它很有故事性，它除了它建築上的精美，還有它包括裡面的人曾經為它譜出一些可歌可泣的一些事情。那因為它有人的故事作為訴說，所以說這一個故事性是很強烈的。所以說，我現在在計劃，正在努力做的事情，就是台灣10大名宅的一個隨想曲。音樂帶俾人嘅感動，會對人嘅情感調度長久。唔過古蹟也有可能無法度保存太久。鋼琴也引導人來看過一代古蹟，看見到開唔樣環境嘅變化。就算按好彩留下來嘅時間開發出來嘅玉米，第一擺嘅重建修整過後就冇睇咧。長春島屏東客家莊也還知道有老頭擺感通。客家人他們的習性就是說崇尚傳統簡樸，所以說客家莊在相對於其他的一些聚落閩南莊園，它的變化是比較相對性的比較少一點的。譬如說像這邊還保存了非常多的很精彩的一些聚落，譬如說像內埔、像五溝水、像嘉東。這些都是保存得非常完好的一些聚落，我們甚至可以看到它的屋子的形式，還有屋坡的坡度，還有它使用的建材，其實都相當的完整，然後整體的畫面非常的美觀，非常的協調。這就是我在研究這些客家六堆的時候，特別感動的事情。